外面怎么会这么多野猫叫啊？终于安静了，真想吃栗香糕啊！栗香糕，栗香糕，刚出炉的栗香糕，看看，栗香糕嘞！卖糕的小贩为什么来得这么凑巧？还有刚才的猫叫，突然就停了。难道说……灵儿，我每天吃你做的饭都吃腻了，今天我想吃现烤羊腿配花雕啊！来，快，车拿进去。是。小姐猜的没错，果然是你。灵儿姑娘，你家少主呢？阿江，哎呀，你不必对我这么好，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是拿你当朋友，我知道，但这就是我卓兰江对待朋友的方式。我说杨采薇，你何时变得这么扭扭捏捏啊？我怎么扭扭捏捏啦？对啊，那这现烤的羊腿配花雕，喝不喝？喝，怎么不喝？鬼火案两死一残，沈慈是唯一的嫌疑人，破获此案的关键只能在他身上。可是此人真的会是用妖术残害同窗之人吗？对不对？真是。哎啊！来，咋了？没想到上官小姐走了以后，这些树还是没有幸免于难呐。哎呀，错孽哦！哼。公子，公子，你在干嘛呢？没什么。哦，你要去哪儿？哦，杨姑娘的画像裱好了，我去吧，正好出去走走。你看看。给您钱。好嘞，走吧，慢走啊。潘大人，吃份冰饮解解乏吧。好啊。潘大人，您的冰饮。谢谢。潘大人，您怎么今天没跟上官小姐一起来啊？我还怪想她的。我也好久没见她了。哦，这样。想见上官小姐得去言语楼，听说她和卓少主好事将近，前2天还去码头巡视家产了。真的？真的？怎么可能啊？好多人都在场呢。上官小姐明明……爽爽，啊，我现在还有事，我就先走了。啊，但是您的冰也还没吃。牙疼，吃不了酸的。给。啊。我是怎么回事？一听到上官芷，连话都忘了。
怕风怕雨怕打雷，金斗鬼，金斗鬼，怕风怕雨怕打雷。潘大人，这是您的话。爽爽，这首歌谣是谁教给你们的？上官小姐。他怎么会是他？青丝蓦然烛花，寥寥回忆经年长，却只能装聋。说你雨楼找到了尸体，我便来此守株待兔，没想到等来的是你。大半夜偷偷来此，想毁尸灭迹？当然不是了，那我得亲手找到真凶，让你正式跟我道歉，告慰亡灵，也还自己一个清白。我不能平白被大人冤枉呀！尸体是会说话的，再不你就没机会了。他们应该是吃了什么中毒了，我现在要找出毒源。大人，你看，大人，你快来看，这个就是毒源。从颜色、形状上来看，从位置、方向、深浅来看，只能是他自己伤的自己。啊！小心点。上官小姐可以平复公子的心绪。深呼吸，没事，没事。金莺莺，金莺莺，金豆掉了3大杯，天凉推倒衣服架，吓坏我们金豆们。你看着我，潘越，潘越，看着我清醒一点。烦死了，我不是上官职。他都跟你说什么了？他相信你。那个时候，他是真心想嫁给你。没骗你吧？灵儿，你这是在干什么？小姐，这些油伞若是久不被雨淋，就需要时常拿这些湿抹布擦一擦，才能保护它不褪色。那我帮你。那我再去多拿点伞来。去吧。怎么了？我故事天下之事，这些都是我们书院书生所写的文章，还请大人品鉴一二。是以三主师道而忠臣不谏，字字珠玉，必作鸡池。新政书院果然是不凡的，大人过奖了。重足而立，合口而不言，是以三主师道而忠臣不谏，治事不谋也。陈trạng元，这篇文章是出自哪位书生之手？天下之事，亲耳而听，重足而立，合口而不言，是以三主师道而忠臣不谏，治事不谋也。故是天下之事，亲耳而听。这位书生，那个想跟你打听一个人。
是以三主谁啊？而忠臣。你们这之前有一桩鬼火勾魂案，嫌疑人沈慈你可认识？我不认识，不知道。啊？这间房间为何白日挂着黑布？这是小儿的房间。我听说过令郎的事情，实在是让人遗憾。唉，自小儿目盲之后，神志恍惚，还屈光而行。为了安全起见，只有遮上黑布。可否进去一看？啊，请。陈掌院，上官小姐对巫蛊之术也颇有研究，不如让她也帮忙看一看。哎呀，那太劳烦上官小姐了。请。据我所知，嫌犯是一名书生，目前就关在县衙的大牢里。我想知道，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书生是如何做到这些的。身为儒生，不与怪力乱神，他怎么做到的我不知。但福儿出事的时候，嘴里反复念着他的名字，不是他，还能是谁？可怜福儿生不如死。为了能让福儿有一条活路，我曾数次去牢狱哀求那凶手，求他放福儿一条生路，可他却是铁石心肠，不为所动啊！我觉得这个书院有些怪异。我方才跟那个书生打听的时候，我刚一提到沈慈的名字，他就面色发白，面露恐惧，直接逃走了。应该是有人给他们下了闭口令。大人何出此言？那些书生整齐划一，不像日常之举，而像是事先排演过的。而且，你有没有听到他们所念的文章？天下之事，倾耳而听，重足而立。过秦论。不错。那篇文章讲的是天下之事只能亲耳听，却闭口不能谏言。那谁给他们下了闭口令呢？有可能是沈慈的同窗，也有可能是陈掌院。陈掌院深受其害，按理来说他应该想要查清案子，给沈慈定罪才是，他没有理由这样做吧？大人，咱们去一趟后山吧。鬼林闹鬼，我总觉得不寻常。嗯。少主，牢房逃跑的人找到了。我追到这的时候，发现有人比我早了一步，已经把他杀了。看清那人面目了吗？我没有看清他的脸，但他持剑杀人的时候，右肩有些异常。
少主，发现金水帮余孽，安全起见，你暂时不能回去，只能委屈在这里住上几日。区金水帮，还不至于让我躲在这个乌龟壳。少主，金水帮阴狠歹毒，手段卑劣。3年前，老当家就是受了暗算，少主千万不能大意。少主慎重。少主若不答应，属下便长跪不起。少主叫我来，有什么吩咐？少主，好久没与你过招，一时兴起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这耸肩的老毛病还是没改掉。小时候跟师傅学剑，我总是出错，师傅就用这鞭子抽我的右肩，可能是那个时候留下的阴影，现在想改也改不了了。我叫你过来，是想问问你，金水帮余孽逃走之事，你查清楚了没有？查清楚了，是奸细利用与看守相熟的关系，引看守过去抢了钥匙，这才逃脱。属下派人寻迹追查，他们已经离开了河阳。所以，我银雨楼是养了一群饭桶，是吗？少主，属下办事不力，御下无方。唉，我才是银雨楼的少主，若真要说御下无方的话，最该问责的人是我。是我最近过于投入儿女私情，忽略了帮中事务，这才让跟前的人犯错。好了，你下去吧。是。牢内的奸细不会是大堂主吧？可他是老当家从小养大的义子，一直对银雨楼忠心耿耿。当年与金水帮大战的时候，他还不惜性命保护你。可能就是因为念及旧情，他每次都只是引开我，或是拖住我，不让我参与水波纹之事。所以孙堂主与水波纹组织是一伙的？还不确定。不过我方才敲山震虎，他一定会有所行动。你去盯紧他，我倒要看看他到底在背着我做什么事。是。前面就是鬼林了。走吧，我们去试试胆量。啊！平日不是老拿我哥当幌子吗？都不肯带我出来，今日怎么如此主动？那是之前。从现在开始，不管前路是危险还是坦荡，我都愿意带着你。这是什么？这个鬼林之所以叫鬼林，就是因为进来就出不去，做个记号嘛，以防被困。这刀怎么看着这么像杨采薇的仵作刀啊？哎，看错了，看错了。
糟了！怎么了？你看，咱们遇到鬼打墙了。有可能是有人在固步一阵。跟我来。哦。看见那是什么东西吗？装神弄鬼，必有所图。借我一样东西，别动。这样，我们就不会再走散了。听到了吗？有水声。这里没有河流，没有溪水，哪来的水声？真的有，你仔细听。召唤师，抓紧我，迅速走！那个，我没事了，你可以放开我了。怎么样？没事没事。你受伤了？无碍。别动。这是什么？味道怪怪的。染料。染料。麻绳。所谓鬼灵，也不过就是人造的机关。这林中肯定藏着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，才会如此大费周章。终于走出来了。这些机关设计如此蹊跷，没有个多年经验做不到这些，恐怕这幕后之人势力不小啊。这附近都不生野花，为什么唯独这里有呢？怎么了？这里土壤异常肥沃，才会长出野花。有可能下面埋着什么。我也是瞎猜的，也不知道对不对，应该是对的吧。挖开看看就知道了。
新政书院的院徽？难道死者是新政书院的学生？你是潘大人之后第2个来看我的人。你能通过脚步声辨人？还有气息和心跳。我还知道，你此刻心中有很多的疑问。是，但我知道你不愿意多说。你不是沈慈，对吗？那我是谁？我去过新政书院，那里的学子与当下盛行的横绝礼俗、放荡不羁不同，个个都端庄讲理。可是你身上一点新政书院的影子都没有。那我就不能是沈慈的冤魂吗？如果你是冤魂，既已复仇成功，自然可以前往极乐，为何又会身陷囹圄呢？所以你的冤还没报。但是我来只是想要告诉你，我不知道你有什么冤仇苦衷。不过，与其把希望寄托在虚无缥缈的鬼魂身上，为什么不选择跟人合作呢？世人只知道鬼可怕，却不知在鬼魂的世界里，人才是最可怕的。我以前也觉得死人比活人可信，但是后来发现，这个世界上还是有很多值得让我相信的东西。潘大人是个可信之人，如果你真是无辜的，他定会还你公道。看来得去一趟南郡，才能查出狱中人的身份。也可趁此机会与他单独相处。尚文直，牢里的那个沈慈，你怎么看？他既不辩解，又不合作，整个人如云山雾罩。但我觉得这件事情一定有隐情。不错。不管牢里的那个人是谁，定和沈慈脱不了干系。要想查明其中缘由，恐怕得去一趟沈慈老家，才能弄清楚他的底细。那辛苦大人跑一趟。听说这南郡有很多好吃的，黄桥烧饼、扬州汤包，还有桂花糯米糕，定能一解这口舌之欲。听起来真的不错。那大人你多吃点。尚文直，你一日在县衙，便一日是我的属下。既然是我的属下，那理应为我分忧。大人的意思是让我去啊？可是我本来想的是与大人分头行动，你去查访，我就去打听勾魂的方术。不过你要是实在不想去查访的话，那咱俩调换，你去打听方术。区区方术还用我亲自去查吗？随便找个人去不就完了？那不然，你是想让我跟你一块儿去？你不是见我就烦吗？我见南郡人更烦，到时候还要麻烦你打听。行了，这事儿就这么定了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奇奇怪怪的。公子，已经按照您的吩咐，将所有县衙序里都查了一遍。可有一点？没有，非但没有，反而所有的人都挺努力工作的。
具体说说。先说这个陈仵作吧。这个陈仵作之前屡屡被初学仵作的上官小姐给打压，心里面不忿，所以每日都早早回家，刻苦钻研。老主簿无儿无女，吃睡也都在县衙里面。但是他的咳疾愈发严重，所以这段日子也都没有外出过，基本上都在当房里。而刘捕快之前贪财懦弱，是这一次的重点调查对象。但是我暗中查访，发现他原来是一位孝子，之前贪财懦弱也只是为了保住饭碗，好让一家人能过上好日子。但自从灯会案之后，受到公子感召，从此拒收贿金，一心办案。其他衙役也都没有查出任何疑点。看来这个奸细藏得挺深呢。哟，哥几个都在啊！你们听说了吗？我们潘大人要跟上官小姐去郊游。前2天他还吩咐人在河阳郊区附近那个什么湖的那个客栈还订了房间呢。玉仙湖。哦，对。哎，这大人就是大人。你说这上官小姐跟卓少主才没走几天，大人就把人给接回来了。还是潘大人技高一筹啊！回转不过几日，你多带些有必要的东西，这些没必要的就不要带了。什么是必要？什么是不必要？你比如说栗香膏、杏花酒、新鲜的水果之类的。哦，我懂了，反正就是上官小姐喜欢的，那就是必要的；上官小姐不在意的，那就是多余的呗。我看你此刻就挺多余，快准备去。哦，是。大人，小姐，路上照顾好自己。走啦。为什么说是郊游啊？演给那个奸细看的。哎，对了，你那个跟班呢？怎么没跟着？哦，阿江啊。我们只是好朋友，又不用时时刻刻在一块儿的。你不是说郊游是幌子吗？带这些干什么？你不也是吗？都是阿泽，为了麻痹县衙里的奸细嘛，演戏演全套，真是煞费苦心啊。手不累吗？这样看吧。这书怎么好像刚出土似的？这是我让灵儿去鬼市淘的。上面说了什么有用的吗？
这有一个什么召唤之术，很有趣啊，你想不想学啊？说说看。他说的是取对方一缕头发，缠于杯底，杯中盛满青梅，酒一口饮下之后，再默念其名字17遍，对方就能出现。若是真的思念一个人入骨，无论是睁着眼睛，还是闭着眼睛，都能看到对方。你难道就不想试试这方术到底管不管用吗？我是。给。真来啊！你以前不是恼恨我对你诸多挑剔吗？若你真能召唤我，可以让我供你驱使，不就报仇了吗？呼之即来，挥之即去，好像是不错啊。记住了，以后有需要我的时候，念我的名字17遍，可千万别忘了。收到县衙飞鸽传书，潘越和上官芷去到玉仙湖郊游，可是派人打探，他们根本就没有去到那里。那他去了哪儿呢？潘越在查归火案，他们必然是冲着沈慈去的。这次务必要查清行踪。是。孙震在，带够人手，这一次要永绝后患。可您之前说过，潘越是准驸马，杀他会引火烧身呢。若他知道了桂林秘密，那你我将死无葬身之地，就像当年杀杨继安一样，不留蛛丝马迹。是，明白。这里好热闹啊！今天正好赶上这里是反哺节，据说很多10几年前京城的一些摆席和小吃在这里都能找得到。但是你对这儿还挺了解啊。阿泽，你去把行李都拿上去，我一会儿过去。是。喜欢啊，买一个。不用，我不喜欢。既然是反哺节，何不入乡随俗，回到小时候？走。你为什么选这个啊？我这人比较念旧，小时候喜欢的，现在也喜欢。你吹不吹？不是我吹了啊。
我还记得，当年那个汤刃，你念了好几个月。